比较印象深刻的球员 ，Machado 吧，因为他都开跑车进来，他到的时候 ，Clubby 里面就可以听到他引擎声音，很大声，哦，哎，大咖来了，自己路让一下，不要挡到他路。几乎看到都是叫我回来了，回来了。PPT 上面的人喜欢叫人家回来，那王柏龙已经去三年了，回来了。野球干一杯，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是牛年的第一集，邀请到史上最重量级的来宾，还没有这么高的人来过，圣地亚哥教师队的宋文华，小宋现在多高？186，两个都不一定，有时候会190，有的时候吧，真的假的？没有啦，开玩笑的，你是两哦63，然后隔年615，美国比较随性，新的一年呢开始，干一杯。你有在注意他们的交易的消息？教师队突然变洋基队的感觉。去年在开季，农场总管就说我们今年就是要拼进季后赛，然后甚至打到冠军。然后其他那种大联盟学校就是练得特别认真。你突然觉得压力很大吗？因为小联盟好到交易出去，这机会更大。你去春训的时候遇到亚洲人有谁？只有一个那个牧田和教，比较印象深刻的球员。Machado 吧，因为他都开跑车进来，他到的时候 Clubby 里面就可以听到他引擎声音，很大声哦，哎。大咖来了，自己路让一下，不要挡到他路。很多其实大联盟学员会请小联盟全部去吃烤羊排，轮流请。对 对, 對，我们餐厅就通知说晚上羊排可以来吃。你们印象里谁请的比较好吃的？我就是去吃过一次而已，听到啊又是烤羊排，算了不去了。哎、欸，所以一定是羊排是不是？可能羊排那时候比较便宜吧。你要遇到Tatis， 我去体检完，然后有去基地去跟着一起练习。Tatis 带我去参观球场。可Tatis那时候是刚进教室，也是刚交易，就是跟其他人说，我是新来的，可以跟我来打仗。可他新来，他带你去参观球场干嘛？小宋是读大一读完就去美国。对啊。可是你最不习惯的是什么？没办法打屁聊天，不像在台湾练习，我就会一直讲话，一直讲话这样子。但是在那边可能就是很安静，但是我会去想办法去学。然后他们讲到一个我不懂的单字，我就会自己再重复，然后再去问别人这是什么意思。因为一开始我觉得拉丁的球员很幼稚，可能没有办法抓到他们那幽默。对，因为年纪都很小，真的16、17岁，会觉得说，他们是在欺负我还是怎么样？但后来就是，反正他们就是那样，他们就是那样，然后你就跟他们一样就好了。对，他们怎么样弄你就一样扒回去。后来都变我在弄他们，因为我有一个队友头发就很卷啊，我练球前我都会把他帽子拿起来，然后摸他头。然后盖起来，然后倒水上去，然后那水就它不会渗下去，它就停在上面，很屌，然后就剥掉，再倒一点。他们有不一样的文化吗？因为我是有听说，比如说拉丁美洲跟黑人，他们其实也不会混在一起，就是美国人跟美国人混在一起，移动到客场。分两台车，美国人就一台车，拉丁就一台车。美国人那边就是很安静，大家都在休息，但拉丁就会一直放音乐。回来的时候，我们这边会稍微玩牌，然后放音乐，但那边还是放音乐。不管在哪里，在休息室一定都会有拉丁的音乐，这边一个放，那边一个放，同时听5、6首歌，都不一样。我是有一次放那个大悲咒，被人家呛。他们说这是什么恶魔音乐，快笑死！那小联盟出场音乐改那个开场的时候大别走，你就这样走出来。达比修可能会懂你的幽默，他应该会的。我觉得对他应该有听过。小联盟比赛局跟局之间会有一些小游戏，会弄那个很大的拳套，两个大人在那边互打，两个大人互打，因为那拳套很大，你没办法全力去打，因为它会很重。牛棚那边一直在那边吼说要怎么打怎么打，可能中职就没有，他可能大家都在看啦啦队。你有没有推荐比较好玩的介绍给中职？主场的人就是挑客场打序其中一个人 ，Beer Better， 只要三振他，规定的时间里面啤酒会半价。乐天对味全就选就是好。会广播，然后画面那个电子看板也会就是电子看板也会，哎、欸，这很猛哎、欸！我有一个队友连续三场被挑到，就只有他上来打，全场欢呼，他感觉要被三振了。中职帮他学起来，一定要找我去主持。我不知道其他队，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一队很嘴炮，只要外野手直接经过，然后我们就会一直闹他，闹他没办法专心比赛。就有一次我在做一记录，然后有个反光的板，然后在那打下午，然后别队的右外野就在旁边，我就用那反光就干扰他比赛。因为比赛就是不像中职的会有音乐，国外比赛就更多都是聊天的声音，然后就无聊，然后就玩一下。小联盟球场比较像台湾的哪个球场？比较像洲际，虽然有护网，但是你可以。离球场比较近，赛前是有东西吃的吗？有，都是吃什么？水果或是生菜沙拉、生肉片，然后吐司，然后好几袋，然后花生酱，就这样。怎么都生的？只有在主场的时候会自己再开车出去外面买。那客场怎么办？客场就硬吃了。会有伙食费用。一个礼拜大概可能快100块，100块是不是在美国其实一下就没了？随便点个最便宜的也要10块以上，
营养品球都会提供，所以营养品多吃一点，高蛋白吐吐司。我们有时候会穿到那种很湿的球衣比赛，可能前一天打晚上，然后隔天你要打早上，所以是很常发生，很常发生，很湿。教练就会说，如果你不喜欢，你就打到大联盟就好了。教练就这样讲、他这个意思就是表示你到三 A 还是会发生这样的情况。分发的时候有一个叫做 Carter Caps， 我觉得他球很快乐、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平常都不笑，然后大家就觉得他有大联盟的架子。到球场的时候，他就开始唱歌，一直唱歌。放什么音乐，他就像大联盟球员下来，他就会请大家吃饭，羊排，热的东西。全联盟最好的应该是 Panda Express， 反正就是 Chinese food， 对，很中式的东西。他们看我用筷子就觉得很奇妙，就这样用就好了，这么简单。去年志荣有来嘛？他出国之前，然后去完之后，我们就发现，他被隔离，一下就回台湾了。可是志荣很瘦，你是去美国开始变壮吗？吃的东西，因为他们的高蛋白是buffet嘛，放在一个房间里面，你就尽量去拿。他不怕你喝完，就怕你不喝而已。重训的机会其实会很多，算是每天都会有了。你在台湾训练跟去美国训练，你觉得最大不同的观念，其实国外带进来的已经都差不多了，只是说你要怎么去运用。那你有跟其他里外选手比较熟的吗？就是我们会有一个固定会去的那个台湾人开的餐厅，那没有互相交换警报，我的事情都是没有啦，是没有啦，蛮好的学长，某选手的休假的时候，他就这样躺着看电视，突然爬起来要换台，背就受伤，休息蛮久的。你有看到我们有一集有介绍大联盟的受伤原因，有一个梦到自己被蜘蛛追，吓起来，然后从床上摔下来，然后伤兵名单一个月。其实本来想要预约小宋的同行战友。但因为大家都开训，留给你一个时间来爆他们以前的料。陈飞其实以前还蛮凶的，很凶吗？很凶，他连我们自己同届都会骂，因为他也是睡觉，然后在跟那个张明祥聊天，然后越聊越大声，然后在那边笑，他突然爬起来。一切都不用睡觉，是不是？我转头的时候，其他人跑掉，他张明祥睡我隔壁，他只要躺好，他不敢动。陈飞这么凶？睡觉的时候很凶。小高就是比较闹的那一种。我 IG 有发一张我们全班的合照，然后后面就有一个屁股露出来，好像他就在玩还是什么的。还是我们都还没有发掘出的他那一面。我刚开始打球的隔天，他就加入球队，我们两个就这样混在一起。各种事情，各种事情听起来就不能讲。对对对，查奇，以前叫文奇嘛。就有一次我们要拍那种纪录片，主持人说：“你们班有没有人谁很会唱歌跳舞？”然后叶文奇会跳舞，然后他就站起来。我不会跳舞，然后自己默默移桌子，移出一个空间跳舞。反而是欧靖比较冷静，欧靖他就是喜欢看大家玩。我记得我们有一次在宿舍里面打牌，然后就被家人抓到，然后陈飞被抓到，他就这样打牌丢，然后转身继续听他的音乐，还不管。然后家人说好，明天处理。还有一次是我们球队规定要交手机，只有我交，我怕被抓到，所以我就玩那个 PSP。你交了手机，可是你有留 PSP， 那应该反过来。规定就是有交手机。教练没想到这招，家人突然开门，小高说还在玩手机，然后教练姐还说这样好，他赶紧默默收起来，然后教练说不用收，我都看到了。最好像是要道歉的时候，另外一家人比较凶，他们又不敢讲话，又怕被骂，还要叫我去，我在家请我玩带电动 PSP， 没有比较轻，明明就没有比较轻、欸。手机那时候就是可以聊天，就可能怕你会谈恋爱什么的，窄一点 OK， 窄一点，谈恋爱不行。我们这些比较严重，不能跟女生讲话。别班可能要问事情，我就会看到就是说，可以换你们班男生来，很怕我们会被兴奋。有我他怕我们，对，你们比较像佛光山马刚他们会跟女生牵手呢。会看 PPT， 我自己也会看我自己的。你有看到比较有趣的酸你的？几乎看到都是叫我回来了，回来了。PPT 上面的人喜欢叫人家回来。那王柏龙已经去三年了，回来了，用一个恨的方式表现爱。我不会很难过，我觉得还蛮好笑的。到底要去哪里？一直回来，回来。想跟谁？我自己比较喜欢遇到欧吉，今年有一次打爆米花，我有上去丢，然后但是没有遇到欧吉，没有遇到欧吉，因为他那时候打一支深远，几乎要二垒安打，靠二垒的时候，然后被刺杀，我只能超开心，我在旁边很像比任何人还要开心。今年有什么期许？去年底的时候，我跟着文英神妹他们一起练，给我们很多新的东西，然后我们可以自己去试着去做。像我们跟他练的时候，他的那个体能会跑得很多，今年觉得自己可以打得更不一样。现在是在高阶一，因为没有分发，所以都还不知道。回去说，我怎么在二 A？ 对，突然，对好，也希望干一杯，在牛年的第一集，邀请到宋文华、小宋，给各位一个重量级的开场。小宋今年一切顺利，在节目播出之后，就机票通知就马上就过来，可以。对，好了，那也希望干一杯，祝大家牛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拜个晚年。也希望干一杯，干杯，拜拜，拜拜。Yo， 也希望干一杯的朋友，在干杯之前，记得到 Animal 运动吧订阅，还有按小铃铛，开启你美好的饮酒未来 ，Drinking。
Cheers。